嗨，大家好，欢迎来到超级公司的频道。今天要登场的主角是一家以游戏为主的公司 Activision Blizzard， 中文翻译名字叫动视暴雪，股票代号是 ATVI。今天的视频主要分成3个部分。第一是关于 Activision 的创立和目前他们在为将来的发展做出了什么努力。第二是分析他们在今年的第1季度的财报。最后是 Activision 在未来3至5年的发展方向，所以大家一定要把视频看完，那么在对你做出是否要投资他们的股票之前会有一定的帮助。如果你还没有订阅这个频道，希望你可以按下订阅以及打开小铃铛，那么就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了。好了，废话就不多说了，我们进入正题吧。Activision 是一家美国视频游戏控股公司，总部位于加州的圣莫尼卡。公司成立于2008年，由 Activision Publishing 的上市母公司 Activision Inc. 和 Vivendi Games 合并而成。公司在纳斯达克证交所上市，自2015年以来一直是标普500指数的成分股之一。动视暴雪目前将业务分成5个部分：动视出版、暴雪娱乐、King、大联盟游戏和动视暴雪工作室。如果你是一个游戏迷，应该不会对这家公司陌生，又或者你可能玩过他们家的游戏，但是只是不知道是由他们开发的。在 Activision Publishing 旗下还拥有其他的独立工作室，这包括了 Treyarch、Infinity Ward、High Moon 工作室和 Board 的玩具。由 Activision Blizzard 生产的主要游戏包括了《使命召唤》、《吉他英雄》、《托尼霍克》。而通过 Activision 工作室生产的游戏主要有《魔兽世界》、《星际争霸》、《暗黑破坏神》、《火如石》、《风暴英雄》等等，以及通过暴雪娱乐生产的 Candy Crush。Activision Blizzard 旗下游戏也打破了多项发行纪录，尽管它与腾讯、任天堂、索尼和微软在内的游戏巨头展开了全球竞争，但是 Activision 在美国交易所是最大的纯游戏公司。在上个星期6月11日 Activision 宣布了 Dom 成为董事会的独立董事，而且是立即生效的。那么 Dom 是谁呢？我们稍微介绍一下这位人物。Dom 长期从事娱乐事业，在加入 Activision 前是全球最大音乐平台 Spotify 的高管，主要负责 Spotify 的内容和广告业务。他也共同创立了康德纳斯娱乐公司，并在2018年担任总裁。在此之前，他曾在工业界担任多个领导的职务，包括在 CW 电视网、联合派拉蒙网络、中生电视、20th Century Fox 公司和迪士尼公司。由于他的丰富经验以及对于娱乐行业的远见，成为了许多公司为了改变自身的娱乐和媒体模式，都一希望他加入其团队。而动视暴雪的首席执行官 Bobby 对于 Dom 的评价是， Dom 在带领团队进入数字娱乐新时代方面有着令人难以置信的业绩记录。在涉足电视、电影、媒体和音乐领域的高管有很多，但唯有 Dom 触动了他们所有人。 Dom 有着杰出的职业背景和远见，在 Activision 推动业务发展的同时，他是董事会和管理团队的宝贵财富。所以作为投资者的我们，当然希望 Dom 能为 Activision 创造非凡的业绩了。接下来我们看看 Activision 在2020年的第1季度财报。他们在5月5日收盘后公布了第1季度的业绩，他们的销售和盈利都高于市场的预期。他们在第1季度取得了17.9亿美元的收入，调整后为15.2亿美元，同比增长了 21%， 调整后每股收益为58美分，同比增长了 87%。 市场对他们营收的预期是 13.2亿美元，调整后每股收益是38美分。在资产负债表里，流动资产目前是 71.2 亿，流动负债 25.6 亿，流动比率是 2.78， 可以说他们在应付短期还债的能力是做得非常的好。总资产196亿美元，总负债是 65.83 亿美元，负债比例是 0.34。 我们知道美国一般的大型企业的负债比例在 0.5 左右是属于一般的，所以 Activision 的负债比可算是管理得很好。营运现金流截至今年第1季度是有 1.48 亿美元，
同比是下滑了 67%。第一季度的结果反映了全球公共卫生问题而增加了许多玩家。他们的 Call of Duty 在第一季度的多个游戏中取得了出色的表现，其他主要特许经营也获得了比预期更好的参与度。Activision 第一季度的每月用户取得了 1.02 亿人次，在3月10日才推出的 Call of Duty Warzone 游戏为他们带来了6000万的玩家。Blizzard 的活跃用户则是3200万 ，King 的活跃用户是 2.73 亿。动视暴雪的股价在2020年的表现令人印象深刻，一共上涨了约 22%， 而标普500指数在这段期间内则下跌了约 5.5%。动视暴雪预计在第二季度调整后每股收益为64美分，营收可达到 16.9 亿美元。而全年销售额预计将可达到68亿美元。Activision 长期的经营让他们在视频游戏的行业中名列前茅，超过了其他同行。由于游戏界的增长以及他们的适应举措， Activision 被许多分析师看好，也预测他们的股价在未来可以去得更高的价位。新的形式和不断变化的品味使他们不断的发展和去适应。虽然一些玩家仍在使用游戏机，但许多人开始在平板电脑或智能手机上玩游戏。最近，云游戏也吸引了更多人的兴趣，因此 Activision 不得不与 Alphabet 和腾讯等老牌科技公司展开了竞争或者合作。这些公司帮助推动了这一概念的发展。此外，一些普通玩家以及那些参与竞争性游戏的玩家更喜欢功能强大的游戏。他们在游戏业里也做出了许多的改变。通过创建职业比赛，在竞技游戏中发挥了至关重要的作用。比如与 Disney 的 ESPN 达成了电视转播比赛的协议，在德克萨斯州的阿灵顿建造了类似电子竞技体育场的竞技场，以举办现场比赛。此外，为了应对手机游戏带来的威胁， Activision 4年前收购了 King Digital。King 拥有 Candy Crush 的特许经营权，曾经是收入最高的手机游戏之一，这使得 Activision 成为移动游戏领域更为知名的公司之一。在过去的5年里， Activision 的股价上涨了近 189%， 但他们的股价在2019年的盈利下滑后遭到了重创，而最近他们的盈利状况有所改善，所以 Activision 的股价是可以去得更高的。他们目前的市盈率是35，远期市盈率是26，市净率是 4.24。他们还派发了 0.58% 的股息，而市场预测他们平均每年的盈利将增加约 20% 左右。在过去， Activision 只有在客户购买游戏时才能带来收入，这通常取决于利润丰厚的特许经营权。但在接下来的几年里，观看比赛的联赛收入份额应该会有所增加。这不仅能吸引观众流量，他们还可以通过出售媒体版权和签订赞助协议获利，这对 Activision 的收入增长起到了重要的作用。另外， Activision 将在今年下半年推出魔兽世界的更新版，而魔兽世界的更新版每隔1年就能为他们带来 2.5 亿至3亿美元的收入。如果要选择一家企业作为长期投资， Activision 是可以加入到投资组合的。而以上都纯属我个人的观点，并不是专业的分析，所以大家在做出投资前必须要谨慎思考自己的投资风险。如果你有什么建议，欢迎你在下方留言，大家可以一起学习和成长。好了，这期的影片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拜拜。